想象一个场景，你站在法庭里，两个人站在被告席上，一边是一位行善无数的老师，他医治病人，安慰穷人，没有做过任何坏事。另一边是一个臭名昭著的罪犯，他曾策动暴乱，杀害无辜，整个社会都对他畏惧三分。然后法官转向大众问：你们要我释放哪一个？你张口结舌，心想：这不是废话吗？当然要释放好人吧。但让你震惊的是，群众竟然选择释放罪犯，而让无辜者被处死。这个场景并非虚构，它真实发生在耶稣受审的那一天。马可福音15章1到15节描述耶稣被带到罗马总督比拉多面前受审，宗教领袖控告耶稣。比拉多问他：你是犹太人的王吗？耶稣回答：你说的是。但当众人继续指控时，耶稣竟然沉默不语，让比拉多惊讶不已。当时有个叫巴拉巴的罪犯，他参与暴动并杀了人。按照传统，逾越节时总督可以释放一个囚犯。比拉多明知耶稣无罪，但群众在祭司长的煽动下，竟然选择释放巴拉巴。比拉多问：那这位犹太人的王怎么办？群众狂喊：把他钉十字架！于是比拉多为了讨好群众，释放了巴拉巴，并将无辜的耶稣交出去受刑。这场不公的审判让人震惊，却也充满深意。凯翔是校园篮球队的王牌选手，他的球技让全校为之疯狂。这周就是全校最重要的比赛，他的队伍即将迎战死对头黑龙队。但比赛前一天，更衣室发生了大事，教练的战术笔记本不见了，而里面记录了所有的战略与关键战术，整个队伍炸锅了。谁拿了笔记本？助教怒吼。监视器的画面显示，有个身影在深夜进入更衣室翻找东西，画面模糊，但大致可以看出轮廓。这不是凯翔吗？有人惊叫，全队的目光瞬间锁定凯翔。不是我根本没拿。凯翔震惊地说，但没有人相信他。黑龙队的队长带着冷笑说，你们自己想想，凯翔平常最关心战术，他拿这本笔记很合理啊。对啊，说不定他只是想自己偷看战术，好让自己发挥更好。舆论一面倒的开始攻击凯翔。就在这时，队上的一名后卫明哲站了出来，教练，是我拿的。全场安静了3秒，随即爆炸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明哲从来不会做这种事，一定是凯翔指使他的。所有人不肯相信明哲的自白，反而继续坚持凯翔是主谋。最终教练做出决定，凯翔被停赛，球队将继续比赛。凯翔站在场边，看着自己的队伍奋战，却无能为力。这时他忽然想起教会小组长曾经讲过的一句话，耶稣是无罪的，却为我们承受了罪的刑罚，
他终于懂了。这段经文里最具冲击力的对比，就是耶稣和巴拉巴。耶稣无罪，却被判死刑；巴拉巴有罪，却被释放。但更惊人的是，我们就是巴拉巴。我们都是有罪的人，本来应该为自己的罪付出代价，但耶稣代替我们承受刑罚，让我们得释放。比拉多代表的是世界的妥协，而耶稣选择顺服神的旨意，即使这意味着受苦。今天当我们想到这个场景，我们会选择成为哪一个角色呢？愿我们不只是知道耶稣为我们牺牲，而是用生命去回应他的爱。